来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吃个大肘子啊！叔叔阿姨可以给我爸爸点个小红心吗？谢谢你们。你怎么天天问你叔叔阿姨要小红心啊？因为我想给爸爸小红心，然后我还给叔叔阿姨几些钱。这种。爸爸想吃这个鸭血。还有你拿盆来。快掉了。哎呦妈，哎呦，快掉了。你怪喜欢吃鸭血。鸭血给你吃吧。哎呦，好吃。掉了，给我拿点葱。掉的等会我捡起来啊！你们不要说我啊，我一会儿我捡。吃个大肘子。这个给姑奶吃。好，你们俩吃吧，去吧。我到那边去吧。大眼睛。带来去洗手，太早了，拿回来一点。有人在看我。刚刚手机卡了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咱再继续吃啊，对不起啊。辣椒。